必然第十，乌白象征光明必然得胜。基督教我掌权，公义搁流行，世界渐渐清气，人心慢慢水。圣律礼教万民，心相连，主也同心。心相连，主也同心。第二，左右争论，合一必然得胜。基督受死，圣殿隔离打拆破，社会渐渐喜气，气氛慢慢开。请侍奉爱做工，手三牵，上帝就同行。第三，冤家对抗，侍奉必然对胜。基督洗脚屈家模范会显明，彼此渐渐和气，心性慢慢好。有使命真用心，会敬拜上帝会同在。第四节，东西比较，三听必然得胜。基督谦卑奉献，团队就组成。人性渐渐正气，公平慢慢行。尊和蔼重建设，三效力，上帝爱同工。